近都还是，我看就是今天上班跟我配的人是谁，就是当做惊喜。然后我上次不是说那个我在路上遇到拿毕业的面包车吗？现在就在我门口，就在我面前。Opening at 11:30 and we're having lunch menu. So lunch menu would be like £3 cheaper. Oh, okay. Yeah. Okay, see you tonight. Bye.餐厅正在播我最爱的米卡的 Lollipop。 我今天早上有跟店经理说我超爱米卡。真的假的？心理作用吧。刚刚厨房竟然给了我们外场，哎，我手下面干什么？竟然给了我们外场，一人一个那个春卷，炸春卷超好吃，但是因为我太想吃了，而且我当时在忙，所以我必须马上吃掉。然后呢，我吃到剩最后一口的时候，酱才来。所以我前面几口虽然很好吃，但是就没有酱。但我最后一口就是有配到那个酱，真的是 Oh my God， 真的是扯好吃，真的很夸张。然后我现在因为现在八点四十五分了，我如果是九点下班的话，我就要补前面的啤酒。晚上大概九点四十五，终于回来了。23:48，台角 ING。然后呢，我准备了一整袋，我等一下爆吃一波，这新开的哦。我准备要爆吃一波，因为最近那个复活节结束了嘛，所以这些蛋形巧克力 for 复活节才推出的，全部有没有半价？可能快要半价，所以我就搜刮了一堆。那个短课程回应了，他们说因为我可能报名的时间比较接近上课，可是他们制作学生证要4个礼拜，所以他说可能下两周内我才会收到学生证。我刚才把整盒炙烤猪肉米面吃掉。我真的吃到最后大概1/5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我不能再吃了，因为我已经饱到，我觉得我就看着我碗里面的猪肉肉，我想说，我真的把它们全部一口气吃掉吗？可是因为很好吃，所以就又有点停不下了，而且就是剩1/5，1/5你说要留隔夜，就感觉留这种一丝的干脆不要留，所以我就把它吃掉了。然后我饱到真的是。受不了。然后嘞，我今天打工的时候，我好像有从男客人的身上闻出那个香水味，所以我觉得那个香水可能真的很普遍。只是我满头问号的是，在我闻过这在我从我在意的那个人身上闻到那个香水味之前，我在这里已经待几年了，1年半哦，我从来没有闻过它。我从来没有闻过，所以我第一个认识这个味道就是从我那个在意的人身上。然后结果
一闻过它之后，我路上也闻到，然后间客人也闻到罗生门，也不是罗生门啦，就是搞不清楚。我现在抬脚。